王宝强前经纪人宋喆已被刑拘，涉嫌如侵占。据平安朝阳消息，警方接到报案称，宋喆等人利用职务之便将工作室业务款占为己有，目前已被刑事拘留。9月13日，北京青年报爆出了王宝强前经纪人宋喆因涉嫌王宝强离婚案相关问题，近日被警方抓获。记者从知情人处获悉，宋喆涉嫌职务侵占，11日已在自己家中被警方控制，目前关押于朝阳看守所。此外，今年王宝强与马蓉的离婚案已于8月底进行了二次庭审，据悉这场轰轰烈烈的离婚案将在11之前尘埃落定。此外，马蓉母亲确实通过假离婚转移了财产。王宝强经纪人宋喆涉嫌职务侵占罪已经被抓了，那么宋喆被抓与王宝强离婚案会不会有所关联呢？为此，记者连线了第三方律师庞礼鹏。庞律师解读称，首先，宋喆是王宝强的经纪人，也是公司的经营者之一，两者存在经济利益关系。其次，宋喆也是王宝强离婚案的第三者，因此无论王宝强的夫妻共同财产还是公司财产，宋喆的参与度都是很高的。虽然婚姻法对于第三者没有刑事处罚，但如果宋喆利用职务之便转移了王宝强的财产，肯定会面临刑事处罚。对于宋喆即将面临的不同程度的刑罚，庞律师解读称，根据数额不同，最高可处5年以上有期徒刑并没收财产。庞礼鹏律师认为，如果宋喆确实存在这种行为，那么他将涉嫌触犯刑法。刑法对职务侵占罪的定义是，公司、企业或其他单位人员利用职务上的便利，将本单位财物非法占为己有。根据数额不同，将会面临不同的刑法，数额较大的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数额巨大的处5年以上有期徒刑，可以并处没收财产。